这个污痕看起来有点像什么？让我来想想啊。等一下。再来两条船。哈，想起来了，是大云所长的小胡子，那个啰嗦的臭老头子，上一次居然敢在那些女警队的恰杂包面前给我难看。真是的，是这种家伙，不管到几岁都像小孩子一样。两金，算我拜托你，可不可以有点警察的自觉，做事情稍微有点责任感好吗？你再这样下去，当心一辈子娶不到老婆。哇，现在想起来我还是气得要命，我要你好看。哎呦，大二郎君呐，你不小心尿裤子了是吧？你等着瞧吧。